这就是咱们家圆柱空调内部的风轮，看看上面这些污渍，你就想想这样的风轮吹出来的风，它能没有异味吗？不危害咱们家人健康吗？家电清洗中最难搞的就是圆柱空调，而圆柱空调中最难搞的就是格力圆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呢依旧是你们喜欢的大瑞瑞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这台格力矮上圆柱空调全拆清洗的流程，大家可以一起来看看这台圆柱空调内部的结构。首先呢，咱们试机没问题，直接关闭电源，让出风口先回去。出风口回去以后呢，咱们手抚摸感应器，这里出现功能键以后，双击两下，然后这里出现清洗了以后，咱们单击一下下键，能看到出风口自己在转，咱们等待过滤网自己出来。过滤网出来了以后呢，咱们直接拔掉电源。现在呢，咱们就可以开始拆卸了。首先先把过滤网拆卸下来，抠出这两个小耳朵，然后往外抻，看看这台空调脏不脏吧？哎呀！过滤网拆卸掉以后呢，咱们就要拆卸这台空调的顶盖了。所有的圆柱空调都是从顶部开始往下拆，再把顶盖呢给它掀起来，先把顶部的这个泡沫呢取出来。首先咱们拆卸这个触控面板，先把固定螺丝拧出来，然后下面也会有两颗，这个地方你们就不好看到。螺丝取下来以后呢，咱们现在把这所有的插件呢都给它拔下来。这些插件呢颜色大小是不一样的，不用拍照。然后再取下这个触控面板。现在呢，咱们拆卸这个空调两部的侧板，然后是空调底部这个缝隙这一块，咱们能看到一个豁口，这里啊，这底下也会有一个固定螺丝，然后是这边的，轻轻挪一下空调，方便咱们操作。像这底下的螺丝啊，有的时候咱们不注意，都忘了拆它，就会造成呢，像取板子的时候取不下来。这装饰板两边的固定螺丝咱们都取下来以后呢，咱们使劲往上给它提，脚踩住底座，这边就下来了。先放到一边，之后是另一边，使劲给它往上一抬。这两个装饰面板咱们就可以先拿走了。两边的装饰面板咱们取下来以后呢，继续取内部的这个支撑板。看啊，这边上全部都是固定螺丝，这会儿就是看见螺丝拆螺丝吧。这圆柱空调清洗啊，它的位置特别不好，咱们不好下手操作。然后是这边的固定螺丝，光拆到这一步，这螺丝都一大把了。哎，虽然说格力空调款式机敏，但是它的设计啊比较复杂，咱们在拆卸的时候也比较费劲。侧板咱们在取的时候啊，先把它拔出来，然后往上轻轻一拖下来，这边也是一样，先给它拔出来，然后往上拖，继续把后面这个装饰的小盖呢给它拿下来，就是在铜管的这个部分会有3颗固定螺丝，咱们继续把这个后装饰盖的固定螺丝取下来，2颗固定螺丝，这个后装饰盖啊底部也会有2颗螺丝，要把它拆下来。哎呀，这个位置啊。这个后装饰盖的所有固定螺丝取下来以后，咱们只用呢给它往后一拖，给它靠在墙上就可以了。咱们继续把上部这个皇冠给它拆卸下来，这就应了那句话，欲戴皇冠必承其重啊。然后是第2层皇冠，然后是最小的一层皇冠，咱们需要拿螺丝刀别它一下，因为像这种新机型啊没有拆过，它都比较紧。在上面的皇冠呢，咱们就都已经拆解开了，咱们继续拆这个内部的这个圆柱，也是先把固定螺丝拧下来。上面是有3颗，然后就是侧边。现在这个圆柱上面的所有固定螺丝呢都取下来了，咱们在拆卸的时候一定要先拆卸它的出风口，然后再去拆卸它的回风口。这个出风口呢，咱们只需要往上一拖，它都是卡扣固定的。看这边已经下来了，这边稍微使点劲儿，好，把它取下来。之后呢是这个回风口，只要螺丝取下来，它拆卸也特别的简单。然后是这个上盖，这个上盖呢是没有固定螺丝的，咱们只用往上一拖就可以了。还是继续拆卸顶部，再把内部的这个泡沫呢拿出来。现在这个风轮的上盖就露出来了。风轮上盖露出来以后呢，咱们不要着急拆卸，先把旁边这个线槽拆卸掉，先把这些线呢给它捋一下，都给它弄出来，一会儿方便咱们取风轮。咱们清洗圆柱空调呢，主要就是清洗内部的风轮，如果不清洗风轮啊，就相当于白洗。把这些线呢都给它拔出来，然后再把这个风轮的上盖呢打开。固定螺丝取下来以后呢，咱不要着急，直接往上拔，不要那样，拿个钳子，然后往右使劲一转，这个上盖就取下来了。好，现在内部的风轮就露出来了，太不容易了。这个风轮露出来了以后呢，咱们来到空调的下方，转动内部的风轮，看到这有个豁口了吗？然后内部会有一个小螺丝，固定风轮的螺丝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看到那颗小螺丝了吗？那颗螺丝咱们在拆卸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拧松就可以，不要把它拧下来，这一点要记住了啊。长一点的螺丝刀卡住螺丝，把它拧松。好，现在咱们就可以取风轮了。
有的时候顾客家这个顶子啊太矮，咱们就可以稍微倾斜一下咱们的空调。那这一台的话，哎，刚刚好，刚刚好。看看，这就是咱们圆柱空调内部的这些污渍，看到了吗？吹风的那个轮。对对对，这就是那个吹风的轮，看这都发霉了，看到了吗？脏不脏？像拆成这样呢，咱们整体就已经全部拆解开了。这些是咱们拆解下来的所有零部件，摆了一层啊。这款圆柱空调的电机呢，在下方这一块，咱们一定要把它做好防护。一般这样的在做防护的时候呢，我先把底下铺一层塑料袋，一层不够呢，咱们再来一层。搁上塑料袋了以后呢，再放上毛巾。头清洗前，我必须得让你们看看这台空调有多脏。看到这个翅片这一块了吗？都是黑的呀。现在这个翅片上面都已经发霉了，这就是藏污纳垢的地方，都是细菌、尘螨，还有一些灰尘。看到这里了吗？都是霉斑多的。在头清洗前呢，先把这后面都喷上清洗剂，然后拿出我的好伙伴，咱们开始清洗。现在这个内机呢，咱们就已经清洗干净了，一下就透亮起来了。现在咱们把这些所有的零部件呢拿到卫生间清洗。这个风轮控干水分了以后呢，咱们就可以开始组装了。现在这台空调就已经清洗好了，而且也已经组装完成，正在试机中。说实话，整整干了3个小时啊！现在这天儿，这汗呐撇撇的，而且啊，现在吹出来的风一点异味都没有了。想了解家电清洗呢，可以随时在下方私信我啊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不一样的家电清洗。